大家好，我是禾草大叔，现在正在东南亚老挝。今天是我们二大党的生日啊！他现在正在吹气球，二妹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，知道什么意思吗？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然后今天晚上小搓一顿，给他庆祝一个生日。他现在26岁了，应该还是第二次过生日哦。去年也是在万象，在我们家帮他，过了一次生日。今天再帮他过一下生日，看一下丽娜。烤鸭。还买了果啊。孙和小姨子也是正在搞晚餐，又搞生鸭血。哇，他们买鸭必吃这个生鸭血。它是生鸭血，要搞点肉哦。然后刚刚我老婆跟小姨子去也是买了一个蛋糕给二妹。怎么买这么小啊，说？这个是最大的蛋糕了，哇，这么多人都不够吃呢，这么大的一个蛋糕。有点大啊。我叫他搞一个大，我说这个最大了没有啊？这个是最大的蛋糕了。好了，我们先搞一下晚餐啊什么的，帮二妹过一个生日。